生活就是居住在别人的爱慕里，选择瑞雅家苑，选择众人艳羡的居所和生活。位于新加坡黄金区，坐拥尊贵河景，足不出户即可欣赏壮美城市天际线和广阔绿地空间。安家于此，这两座36层精装公寓距离繁华的金融区和乌节路购物区仅有1步之遥。大世界城购物中心与正在施工中的地铁站也在周边，住户们既可以享受都市生活的精彩和便利，又多了一份难得的惬意与宁静。早晨的休闲与夜间的四射活力，是附近闻名的克拉码头和罗把申码头的魅力，两者都会给住户们截然不同的体验和享受。街头艺人表演、特色商店、顶级餐厅和酒吧，是感受这座城市活力的最佳方式。拉萨尔新航艺术学院、令化小学等一流教育资源也汇聚在此，绝对是家庭置业和投资的理想选择。瑞雅家苑现有1到4房多种房型发售，公寓的布局设计合理，方正实用，客厅连接景观阳台，甄选国际知名品牌电器和设施。科技生活让您更省心，最大限度满足您对高品质生活的追求，让您和家人尽享4季浪漫，优质生活近在咫尺。